肺不好最怕缺水，经常咳嗽的人一定要多注意这2个饮水习惯。肺作为人体5脏的重要组成部分，它主要主导呼吸，还很娇贵。在生活中，常常会吸到二手烟，或者本身就是吸烟者，时间长了会对肺造成无法弥补的伤害。所以，当我们的肺部出现异常疼痛时，一定要引起重视。在生活中也要保护好我们的肺部，不要让它受到伤害。肺不好的人离不开这3个因素。1、雾霾。雾霾会导致肺泡内的痰液停滞，上下空气不流通，影响正常的血液循环，导致肺部受损。所以，有雾霾的时候尽量不要出门，如果需要出门，最好戴上口罩。2、抽烟。香烟燃烧后会产生一些有害物质，如焦油、一氧化碳等，会损伤肺部，使得肺部变黑，损伤肺功能，甚至引发肺癌。3、生气。生活中情绪对身体也很重要，经常发脾气或者悲伤对身体是很不好的，若是肺气无法宣泄，会对肺部造成很大的伤害，削弱肺功能。肺不好的人，身体一出现5种异常，哪怕占一个，也要开始养肺。1、嘴唇发干。健康的嘴唇颜色应该是淡淡的粉红色，一旦嘴唇呈青紫色，也就是嘴唇发干，需要警惕心肺受损。肺部受损会导致呼吸困难、呼吸不畅，进而引起血液缺氧，导致嘴唇青紫。2、皮肤干燥暗沉。肺主一身之皮毛，这里的皮毛是指人体的皮肤、汗毛等组织。这些组织都需要肺气的滋养，肺部健康，肺功能好，则皮肤状态也会好。一旦肺受损，会影响皮肤，皮肤干燥缺水，肤色暗沉，甚至带有浮层般的锈色。3、夜间咳嗽加剧。当肺部患有疾病时，患者在睡眠时可能会出现咳嗽加重的情况。白天活动时，空气流通性较好，运动可以帮助排出痰液。然而，到了晚上睡觉时，空间相对封闭，导致痰液在管腔内积聚增多。此外，迷走神经的兴奋也会刺激呼吸道黏膜，增加炎性分泌物的排出，加重咳嗽症状。此外，躺着睡觉时，部分肺部分泌物可能会倒流到咽喉部，刺激咽喉，引起咳嗽加重。而在凌晨温度较低的时候，也容易出现咳嗽症状。4、凌晨3点到5点醒来。中医认为，凌晨3点到5点即寅时与肺脏有关。肺脏主要负责调节全身的气血分配和气的运行。如果经常在凌晨3点到5点醒来或大汗淋漓，可能与肺部功能不佳有关。肺不好的患者通常会感觉睡眠不深，稍有干扰就会醒来，夜间醒来次数较多，睡眠质量较差。5、胸闷和呼吸困难。呼吸困难是肺部疾病的一个重要表现。肺部功能不佳可能导致肺通气和气体交换能力下降。为了满足机体需求，人体通常会反射性地加快呼吸频率，呼吸变得浅而快。在睡眠时，也可能出现呼吸急促的情况。肺部功能不佳的人在平躺睡觉时，肺通气量减少，导致肺通气和血流比例失调，影响氧气的吸收，从而引起呼吸困难。有时需要端坐呼吸才能缓解症状。此外，当肺部功能受损时，由于缺氧，可能会感到胸闷。如果同时存在支气管哮喘、慢性阻塞性肺疾病、肺部肿瘤等引起的通气功能障碍，胸闷的程度可能不同。严重时可能会出现呼吸困难。下面给大家分享几个养肺小妙招。1、以水养肺。
多喝水对肺部有很大的好处，喝水可以使肺部湿润，清理呼吸道杂物，帮助肺部功能正常运转。2. 以笑养肺。笑起来的时候，胸廓扩张，肺活量增大，这样有助于宣发废气，这对肺部的护理是非常有帮助的。3. 以食养肺。通过合理的饮食，也可以达到护肺养肺的作用。比如说百合、豆腐、核桃等食物有滋养润肺的功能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可以多多吃一些此类食物。4. 以动养肺。适当的进行一些运动，可以提高人体肺部的功能。可以选择一些有氧运动，比如说快走、慢跑、登山。同时进行体育锻炼，也可以提高人体的免疫力。就像前面说的，喝水能养肺，但是很多人总觉得咳嗽、喘气、喉咙干，就拿个茶杯猛灌水，殊不知这水没喝对，反倒是白忙活。为了防止干咳、咽喉肿痛和长期的呼吸不畅，正确的饮水习惯至关重要。第一条，温度合适的温水才是救命水。很多人喜欢喝冷饮、冰水，觉得夏天解暑，冬天爽口，但殊不知这样做会让你的气管和肺部更干燥，甚至引发反复的咳嗽。根据医学研究，温水是最适合人体的水温，尤其是38摄氏度到42摄氏度之间的水温，能够迅速润滑气管和肺部，有效缓解干咳和喉咙干涩。为什么温水这么有效呢？因为温水的温度更接近人体的内部环境，可以帮助肺部和气道快速吸收水分，减轻干燥症状。而冷水则会让气道骤然收缩，不仅无法舒缓，还会导致血管收缩，造成喉咙和肺部的微循环变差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喝冰水后咳嗽会加重的原因。第二条，早上空腹喝水最重要，清晨润肺效果最好。早上起床后的第一杯水是一天中最重要的润肺水。这个习惯看似简单，但绝大多数人都做错了。很多人习惯起床后直接喝茶、咖啡，或者干脆等到早餐时才补水，这会错过一天中最好的补水时机。人体经过一整晚的新陈代谢，肺部和气管的黏膜在夜间会变得尤其干燥。这个时候，喝一杯温水不仅能迅速滋润干燥的黏膜，还能激活身体的排毒功能，稀释夜间积累的痰液，防止沉咳的发生。研究数据显示，早晨喝水的润肺效果比白天和晚上都要显著，因为清晨的肺部是最渴的。尤其是对于那些长期在空气质量较差的环境下工作的人，接触尘土、雾霾等有害物质的，晨起喝水更是尤为重要。如何做到每天正确喝水？1. 定时定量喝水。成人每天的饮水量应在2000到2500毫升之间，这些水应该均匀分布在一天内，不能渴了才喝。2. 减少饮用冷饮，尤其是气温较低的时候，避免冰水、冰镇饮料，选择温水、温茶或是温汤。3. 适量饮用润肺的花草茶，比如菊花茶、金银花茶等，都有助于润肺止咳，但切忌过量，因为有些花草茶性寒，反而会刺激气道。4. 养成晨起喝水的习惯，每天早晨喝一大杯温水，有助于清除体内垃圾，滋润干燥的喉咙和气管。5. 避免大口猛灌水，一次性喝太多水，反而容易稀释胃液，造成胃部不适。建议每次少量多次，小口慢喝，这样更利于吸收。定时喝水，调整每日水分摄入量，以及通过饮食增加水分摄入，这些简单的步骤可以帮助我们有效地提高生活质量，减少呼吸系统疾病的风险，使每一次呼吸都更加轻松和清新。
这些习惯的形成和维持需要我们的持续关注和努力，但它们所带来的健康益处是值得的。今天的分享到此结束，愿各位听众朋友身体健康，拥有幸福快乐的晚年生活。我们下期再见。